连三星帝，大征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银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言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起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朵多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魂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亲眼逢法显神通。舍己造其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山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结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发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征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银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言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
因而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折戟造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卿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气腾空。烛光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周胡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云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除劫内行路径，愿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青莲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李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正二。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黄振宏前贤，回向于黄俊宏前贤，祈请弥勒古佛，祈请弥勒古佛，地藏古佛，地藏古佛，济公佛佛，济公佛佛，调节患者以他所有有情众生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身心健康，福慧增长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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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好，感谢各位点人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、后学，今天就导读到这里，祝大家平安，大家晚安。谢谢王副领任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。晚安。希望俊宏老讲师能够早日康复。好，大家晚安。感恩护领任慈晚安。悲，晚安大家，晚安，感拜恩感恩。拜。拜拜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拜拜。赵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前贤们晚安，感恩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组长晚安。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小邱前贤晚安，祝前贤晚安，林天进前贤晚安，晚安喽。